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按下订阅按钮跟铃铛，可以追踪我 IG、FB 还有 Twitch。好，在我们玩过了《新仙剑奇侠传》Steam 版以及《仙剑奇侠传2》的Steam 版之后，终于来到我们《仙剑》系列最经典的《仙剑奇侠传3外传问路篇》。噔噔噔噔。号称仙剑史上迷宫最复杂的一代，就是问情篇啊，号称问路篇。好啦，废话不多说啊，我们就给他看下去吧，让你们知道这个迷宫有多么崩溃。春日下蜀山，身怀买酒钱，信步长街行，逍遥是神仙啊，是神仙啊，嘿嘿，用两吊钱买酒，和十几文买酒的感觉就是不一样，财大就是气粗啊，哼，臭酒鬼，这次倒蛮大方，太阳从西边出来了。还的旧账，再买两坛酒，说不定还能剩下几文跑腿钱。
哎，如果臭酒鬼肯教我功夫，我就还给他；如果他不肯，他就别想要了。哎，这么突然哦？请问怎么跑步呢？哦，这个是控制，好吧？可是这行走方式有点难。哦，这么热闹，出了什么事啊？来啦来啦，让本大先看看。好，铜钱在哪一个里面？说吧。这个，笑什么？哪来的小疯子？可笑啊，可笑，可耻啊，可耻！此等雕虫小技，敢在这蜀山脚下，在本大仙面前招摇，此乃不知天高地厚也。我说啊，这世风日下，人心不古，蜀山脚下如今也有骗子啊，可叹啊，可叹啊！滚，臭小子，少来搅局！喂，快说啊，不然这局就算你输。等一下，让我想想。想有何用？看得清楚就说得出来，看不清楚想也无用。我没看清楚，难道你看清楚了？瞧你自信满满的样子。好，你说，在哪一个下面？本大仙自然眼明手快，看的是一清二楚，但是不可说，不可说。你告诉我，赢的算你的，输的算我的，这一宝我要压你身上。好啊，看本大仙出马。本仙人目光如炬，欲一眼看出左边的杯中一定没有。看，果然吧。喂，你不能这样，你耍赖。这样又何妨？仙人神机妙算。我说啊，这右边杯中也没有，如何啊？那是在中间这一个咯。嘿嘿，稍安勿躁，中间这个也没有，哈哈哈哈。好啊，你死在出千，快还我钱啊！臭小子，你耍诈，把手伸出来，在你手里。哎，没了，怎么样？你敢砸我场子，哇！你怎样？你技不如人，就赶紧走回上，不要在蜀山脚下丢人现眼。臭小子，咱们赌一把，我要是输了，我身上所有东西都给你；你要是输了，哼，让你小孩也没什么钱，就脱光衣服滚回家去吧。是吗？听得不错。本大仙的先驱神体可不能轻易示人，你有什么把握能与本仙的相提并论呢？贫道身上诸般法性，都是世故老相传上百年的旧物，既有神威云当如意令牌法剑五件，每件都价值不菲。好，不错，来吧，看好，这可是一枚撞拳四十。你就算想要靠手法作弊，谅你也拿不出这种古钱。哼，有什么了不起？我来换中，你猜。也好，看你有什么手段。好，猜吧。嘿，我闪开一点，让战场诸位也能看清楚些。左边，哈哈，你确定？这个是臭小子，少诓我，就是左边。你自己翻开，那也是不个心服口服。在中间呢、啊，笨蛋！本大仙的说法岂是你这种肉眼凡胎能识破的？快滚吧！哼，臭小子，你等着！哎，来时微风，去时匆匆，
可叹。输即是赢，赢即是输，随他。我干嘛等你啊？你又不是什么二八佳人。哎，厉害啊！到底是蜀山脚下小孩子这么厉害。老爷子啊，你不认识他？那可是我们这边鼎鼎大名的黄大仙，招摇撞骗、坑蒙拐骗，凡是跟骗字沾边的，他没有不内涵的。那道士这是想要阴沟里翻船呐、啊！哎，闪了闪了，没热闹可看了、啊，还待在这里干什么？本大仙点人的时候不喜欢旁边有人，快走吧。天哪，什么古老游戏啊？还有这个诗词哦。看样子沉甸甸的，一定有不少好东西。卖的钱要多买些酒回去，让那酒鬼多教我几招。啊，上当了！能有什么法剑如意啊？全都是一些破铜烂铁。臭道士，你等着，总有一天让你落到我手里。只有这一文赚全40铜钱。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管他的，先收着，总比什么都没撞到的强。咦，这小东西会动啊？啊，这是什么？桃子妖怪？不管了、啊，反正是我的，带上蜀山炫耀炫耀，看那些小道士还敢瞧不起我？他们是蜀山弟子又怎样？抓到过一个妖怪吗？连山门都没出过，还是本大仙比较强。想不到那长蟒老道还有些道行。可惜啊，手法太慢。哎，不要闹，我不会吃你的啊！啊，只不过会把你关到锁妖塔里，那里面啊，我也不知道会怎么样。我从小在蜀山长大，连塔门都没有接近过。你看你运气这么好，一上蜀山就能到那里观光。啊，不要哭了，这样好不好？我先炫耀一下，然后偷偷把你放了。不过你要快点离开蜀山哦，不然被其他人抓到，我可救不了你。那你要怎么样？你是我赢来的，就这么放了你，我也太吃亏了吧。好了好了，不要哭了，我放你就是了。本大仙啊，行善积德，慈悲为怀，最见不得别人眼泪。嗯，你不是人吧？哎，算了，都差不多。哎，不用谢了。本大仙施恩不忘报，快走吧！哎，要小心哦，不要再被人家抓到喽。像我这样的好心人啊，世上是没几个的。哎，想不到妖怪也有这么可爱的，一定不是坏妖怪了。好了，热情以上结束，买酒去。老板，顾老板，快拿两坛最好的酒来，给我用绳子捆扎实一点。等一下还走山路呢，喂，听到没，顾老头？哎，要想什么？我耳朵没聋，要买酒，先把以前的账还上，十二球免谈，但我们在那边，走好，请。小气鬼，你以为我没钱吗？小爷钱多能砸死你，把账本拿出来，我一次还清。等等，八成又是哪里骗的吧？不然就是抢了官库。哎，那我说什么？是钱就好了，你管哪里来的？你这种人啊，操心太多，一辈子发不了大财。哎，是啊是啊，要是所有雇主都像你这样，小店早就关门大吉了。哎，钱呢？向上面的还在啦。啊，刚才人都被人偷了。哼，我就知道，又来装模作样，这可不是第一次。下次换个新花样，别老是这一套，我们看腻了。快走快走，别妨碍我做生意。哎，顾老板，你这是什么话？我钱丢了就够倒霉了，你不同情就罢，怎么还不相信我？咱们唐家堡十几年来，入不拾遗，夜不闭户，从没听过什么小偷。你十天半月来一次，怎么就让你赶上了？谁说不是呢？偏偏我倒霉，出门没看黄历。你这十二点九休就几，一壶就好。我说啊，大家都是熟人，怎么样？不行，求你了。不然我可没办法跟那酒鬼交代。
那是你家的事，跟我无关。你不是人掐会算吗？先说说哪个毛贼偷你东西，跑到那里去，然后追过去，使出蜀山剑法，这么一挥，毛贼人头落地，你再拿钱过来买酒如何？这么大的本事，要不一掌茶的功夫吧，小心不会打烊的，快去吧。哼，敢瞧不起我？哪里，在下凡夫俗子，怎敢瞧不起黄大仙呢？黄大仙，请。到底怎么偷我的钱、啊？要是让我抓住，扁死他！顾老都说的也对，八成不是本地人。要是外地人的话，得了钱会去哪里呢？那个人看起来很眼生，以前都没有见过。这人的步伐看得出来是练过的，会不会是他？不会啊，刚刚跟错道士赌钱的时候，旁边没有这样一个人啊。不管他，但本大仙先试探试探再说。这味道好像的酒啊，一定是50年以上的陈酒，想不到这人身上带着好酒，嘿嘿嘿，得来全不费功夫。好，就这样。嘿嘿嘿。哎，老兄，你的钱掉了。啊，谢谢。诶，撞拳40，很少见的古董啊，也不知道真的假的。要是真的话，师傅一定会喜欢。可这不是我的。喂，你干什么？没干什么，不好意思，刚才你衣服上有一只蜈蚣。胡说，什么蜈蚣？你明明要偷我身上的酒壶，别以为我不知道。你这说法简直帮门弄斧。哦，遇到同道了，好啊！怎么比试？你前面走着，一掌茶的功夫，我偷不到，跟你姓。不行，这酒壶是东汉古董，价值连城，是我要孝敬师傅的，弄坏你赔得起吗？我管你什么酒壶，我要是酒。那这样，酒壶给我，你来偷如何？想讹我？酒壶给你，拿着就跑怎么办？哎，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，怕就不要说大话。本大仙人纵横四海，威震寰宇，天南第一神道，平生未遇对手，谅你也不敢帮门弄斧。我靠，南宫皇，你的脸皮还真厚啊！是你找人家麻烦的，硬要人家跟你比，王八蛋哎、欸！这主角那么下流啊？什么天南神道？江湖上哪有那么长的字号？肯定是你自己杜撰的。我说啊，逞口舌之力。本大仙刚败下风，可论到妙手空空的真本事，你就不是对手了。也罢，本大仙是不会跟那些光说不练的人纠缠的，告辞了。哼，想用激将法，我不会上当的，但也不能丢师傅的脸。比就比，有什么不敢的？拿着，让你瞧一瞧，谁才是光说不练。好，开始喽，我先过去逛逛。不用走太远，一眨眼的事。我说啊，大话少说，拿出本事才是。师傅，快拦住那小子！居居，不关我的事，你自己打破的。啊，怎么办？这可怎么办？这事本来就很难开口让师傅帮忙，现在连礼物都没了。以师傅的性格，更不会管我的。你说话不错，但是性子太急，如果不实战慢慢等的话，未必不能赢。你没想到我会跳起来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也不是故意要实战的。只不过突然看到一个人很像师傅，因此起疑罢了。这酒壶本来是要孝敬师傅的，现在怎么好空手过去？一时也难找到什么东西代替。好了，我用这古琴陪你就是了，交个朋友。我叫南宫皇，蜀山那个弟子。
我叫李三思，三思而后行的三思，余杭人，要去豫州找我师父。哦，豫州也有这个刀手吗？我怎么不知？师父现在富可敌国，不用迟到已经很久，你自然不知。富可敌国，那我更要拜见一下。这个师父已经多年，不问江湖世事，没他老人家的允许，我可不敢擅自带人拜见。更何况我这次求师父做主，还不知道他能不能答应呢。什么事情那么难办啊？要不要我帮忙？兄弟，我在蜀山脚下也小小有些势力，虽不能说什么呼风唤雨，但是黑白两道没有我不走的。也不是什么棘手的事情，不过事关小弟的终身大事，还是长辈出面比较妥当。哎，难怪你吞吞吐吐的，原来是因为这个。看兄弟你岁数不大，人也够聪明，怎么在这事上面放傻？怎么，你还不知道吗？女人是最麻烦的东西啊！男人一旦被女人缠上，就好比五花大绑，加上脚镣木枷，再也动弹不得。何必年纪轻轻就往火坑里跳呢？兄弟没有心上人，自然会这么说。可我，他，哎，行了行了，不要再这种表情了。不然别说女人，连我都快晕死了。教我几招如何？你的手法很特别，我以前都没有见过。好啊，天色还早，我们切磋一下。我这一招叫飞龙探云手，是我家族上的绝学。不错，这手法简直简单直接，我要回去好好练练。哎，这个音效不是日本 RPG 才会出现的音效吗？嗯，这是师父教我的，也是先祖的武学。你的手法大也不错，更能炫人耳目，出其不意。好了，我要走了，天黑前要赶到豫州。好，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后会有期。我想跟人家说这句话想好久了，今天第一次有机会说出来。好，再会。喂，啊，这钱是真的吗？那赝品给师傅会被骂的。我怎知道？我是顺手得来的，你也看不出真假吗？我只跟师傅学武，没学这个。那就好，如果是假的，你就推到师傅身上。虽然叫他不教你，那也怪不得你。这样也可以啊。当然，有什么不可以的？听我的，没错，快走吧。再会。真好，没想到遇到同道。哎，到哪弄钱呢？要是一点酒都没拿回去的话，酒鬼一定不会饶我的。刚刚要是开口借点钱就好了。不行不行不行，跟乱世都借钱太没面子了。天湖绝等之路，我再想想办法。咦，小店今日有妖物之扰，捉妖法师相助，必有重谢，堂前客栈。必有重谢，我就说吧，天无绝等之路。让开让开，让我看。捉妖法师，那不正是我黄大仙吗？待会把他接下来瞧瞧。哎呦，我走路不戴眼镜啊。对不起，这个我要了。凭什么？我先看见的。我不管，谁先拿到这是谁的。好啊，你先别张狂，看看谁的拳头硬。我就不信有人硬得过我，看招！哎呀，你趁我不备居然偷袭！什么偷袭？我只用半分力气，要不要我用全力？你是怪物，你哪来这么大力气？哼，少见多怪，知道厉害的吧？
看你以后还敢惹本姑娘。臭丫头，还本大仙丢脸，总有一天要你好看。还好周围没人，丢人丢的也不大。堂前客栈，这客栈名字好古怪，也不知道在哪里。哼，唐家不是这么一个客栈，谁都知道。那你告诉我怎么走？顺着大路一直走，然后向西，再向北，一直走就到头就是了。西北是这边吗？是啊，顺着这里一直走，然后左拐，再一直走就到了。谢了，回头得了散钱，我请你客。没了没了，你还是给我买药钱吧，骨头会被你打散。不会吧，我只用半分力气，你体质太差了啦。行，你等着，我丢了药，拿了散钱给你治伤。穿的倒挺光鲜的啊，可惜这个穷鬼，哼，不认识路的小丫头，你慢慢转去吧，我可去客栈占仙喽，真贼。再向南宫皇，蜀山门下，耳听贵殿妖孽出没，特来相助。你是蜀山弟子？家父位居蜀山长老。在下自幼师从家父，也有十几年的功力，唐老板敬请放心。好好，南宫法师请看这边。南宫法师，南宫法师，听得全身舒畅。不错不错。啊，就这个是吧，常年入夜不刮风的时候有乱摇，还常常能听到水声，大家都说这常有妖孽，还请大仙帮忙。好，烦请唐老板准备好狗血木剑、香烛桌案，待我做法收药。香烛桌案没有问题，可这狗血木剑，意思让我去哪弄来？不是说蜀山说要用的是剑诀剑气，不用狗血的吗？是啊，鸡血、猪血、后厨倒是有，都不要找了。如果不够，现在杀一只鸡也行。我看过有些道士做药是用鸡血的。既然如此，好，看我的。列位，请上，眼瞧。啊，这个怎么可能？这就是法力，袖中人浓乾坤之大，何况小小一个桌案。再来看，这个还有这个全齐了。那你还叫人家帮你准备？天哪，太神奇了，南宫法师，南宫大法师，我这小弟可全靠你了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不对啊，请问一下，你明明有狗血木剑，为何还要我准备呢？哎，跟我问一样的问题。这个，你说没有，我再拿出来，不是更显得意义重大吗？效果不凡，不用太在意这些了。啊，这个。南宫大法师人深不可测，深不可测。唐老板放心，在下定能手到擒来。骗子！姑娘稍安勿躁，待我为唐老板斩扫除妖孽，再为姑娘捉拿骗子。我说你就是骗子，骗我走错路。在下见姑娘不辨方位，本想带姑娘带路，怎奈在下被姑娘偷袭。一时内伤过重，哼，乱讲，明明就是骗我。老板，这告示是我接下来的，你应我来捉妖。这，哎，姑娘这何必呢？也罢，今天我就让给姑娘了，请。哎，南宫大法师，你可不能不管，这我怎么办啊？什么大法师？看本姑娘的。老板，你放心，这事交给我。
在那里，在那棵树下面，是个圆圆的东西，九坛子，是九坛子妖。九坛子妖看起来不动九坛嘛，怎么这个就是妖怪？那当然，这镜子是我家祖传的洞明宝镜，能够照出妖怪原形，照一般的器物什么都照不出来，照人是本人的样貌，如果照出来的样子和本人不一样，或者照出来的不是人，那就一定是妖，懂了吗？啊，那要把它收走啊。收走，好，快点薅来，我把它挖出来打碎它。这收获妖好像不是这样的吧。南宫大法师，这样可行吗？哎，收妖一事已经交给这位姑娘，在下不便插手。可是这个老板进来说话。客官有何吩咐啊？要说多久？嘿嘿，上台容易下台难，看你怎么收场。骗子，你也不过是要骗你吃喝。爷说得好，什么叫爷啊？哼，你说话小心点，当心我扁你。你胳膊上什么宝剑，让我见识见识。那看你的臭手，不冷不客气。两位，请问唐老板有何吩咐？已经的客人出个主意，他说这个妖法力虽不高，但修为不浅，不会轻易现形，两位必须配合行事。南宫法师用木剑扎狗血，依次点在数周的杜三生修开经十七门之上，当留几门。这位姑娘，哦，这个是那个火影忍者的死门开吗？圣门。我叫温慧。好，温姑娘，看着镜子，那妖物溢出土中，并狗血泼过去，它自然变回原形。此时在外开下面，方无大患。好，来吧。现行的，果然是九坛子。两位大仙大仙大侠，快捉住他！看我蜀山剑法的厉害！战斗了！我已经忘记怎么战斗了。不用看你走。啊，对啊，我都忘记有这。哦，好久没用这个了，不能同时啊！哇，真麻烦。不能用了。是 bug 还是怎样？人家写是问号问号哎。
同一个芝士披萨。要打什么招啊？胜利！哦，这是 RPG 的音效。哎，这边有东西。先存个钱，存个档。已经挖出来了呢，果然是个酒坛子，妖就是妖，果然和人不同，好厉害！小意思，确实是成年，好想闻闻香味，就快已经醉了。老板，老板，你答应给的赏钱，可不能说话不算。那当然，隔两位，在下数上本下，以行侠仗义为本，不可贪图钱财，抽薪取给这位姑娘就是。不过这酒坛曾经成妖，留在这里恐有祸患。我还将他带上署上处置，不知可否？这刚才那位客官说了，他想要这酒坛。刚刚多谢指点，请高人出来一见。我只要酒，酒坛给你倒无妨，但你总要给我装酒的东西啊，是不是、啊？举手之劳，何足挂齿。唐老板，那酒坛并非我想要的古董，就给这位小兄弟拿去吧。哎，好好好，多谢客官。谢了，终于要到酒，我想再谈好酒，快回蜀山找酒鬼去。好，走吧。好，我们看到这个阿猫阿狗二的麦克啊、哦，是麦克吧？麦克啊，我叫麦克。为什么大家都叫我大米啊？我看起来那么草根吗？我告诉你们啊，我们猫猫狗狗可是遍布仙剑世界各个城镇。当然了，我才是他们老大。你如果有本事把我那些隐藏的部下都找出来，他们正好给你一些指点迷路，那你在迷宫里转圈的时候轻松一些，还不快谢谢我？什么？你问我怎么样能找到我？废话。当然是不要放过任何搜索可疑的东西啊！这还要我来教？哦，给提示就对了。啊，就这样，可以走了。累死我了！没想到这东西这么重，还有好长一段路呢。要是有钱，雇我挑夫就好了。今天这一卦是天雷无妄，无妄之灾；祸兮之牛，行人之德，一人之战。不管怎么样，这可是真正的成年老酒，把酒鬼应付过去是绝对没问题的。请问，上蜀山是走这一条路吗？啊？又是你！姑娘要上蜀山，要你管。蜀道之难，难以上青天，不止山路难行，而且道路复杂，一不小心迷失在这里，一辈子走不出去，惨呐、啊！那你认得路吗？废话，我是蜀山门下，打3岁就会走路开始，就天天在这里上上下下。你说说看，我走过多少遍啊？怎么会不认得？我算不出。好，你前面带路，给你带路。凭什么？你是什么人啊？要我给你带路，有什么好处？我可没有什么好处可以给你。你刚拿的赏钱呢？去酒楼吃一餐都花光了。哈？你可真奢侈。这样吧，帮我把这坛酒搬上去就行。好啊，这个简单。
还有好长一段路呢，先说好，累了我可不帮你。小看的，拿这么轻的东西怎么会累？走吧，我告诉你哦，蜀山的规矩大着呢，带外人上山不大不小是个罪名，要是让长老知道了，你我都要受罚。现在让你当脚夫搬东西，便可蒙混过去。不过你可能什么都要听我的哦，不然闯的祸我可救不了你。你有这么厉害吗？那当然，不信你就试试。哼，本姑娘可不是这么容易就被唬住的，我要亲自看看蜀山到底有多厉害。啊，你叫温慧？慧不就是扫把星的意思吗？我说啊，难怪今天竟遇到一些倒霉事，原来就是你在作怪。胡说，我是温柔的温，智慧的慧。哈哈，还温柔还智慧，简直是讽刺嘛。哼，你的名字很好吗？南宫什么的，听起来就像个胡人。非也非也，这像南宫皇，南宫者乃周文王八世之一，并非胡人。又有天象之中，南宫为朱雀，皇为星之辉也。南宫皇者乃入新入人间，不是出之奇才也。什么者啊也啊，好好的不说人话。此乃温言也，有你不温不会者不同也。哼，不是要赶路吗？还不快走。蜀山变好大哦。到了。啊，这里就是蜀山啊，真神奇，果然是个仙山。咦，出了什么事？怎么会这样？为什么这么热？山下还是好好的晴天。为什么山上像着了火一样？这那边是哪边？我要过去看看。喂，不要乱跑啊！喂，不管他了，还是先去蜀山西侧找酒鬼吧。也不知道天气变得如此古怪。酒鬼，石谷大哥，我今天可是给你弄到一坛百年老酒，这下应该教我几招真功夫了吧？啊，果然是好酒，闻到酒香就知道了，还是老弟你会办事，快拿碗来。你答应的哦，要教我万剑诀的，不然不让你喝。哎，好吧。喝了吧，我喝酒去了。哎，别偷懒，这样怎么学得坏？可我觉得你都知道了，自己慢慢练就好。当年师兄教我也只教一遍而已。好了，我要喝酒，别吵我。臭酒鬼，只会敷衍我，看我下次还帮不帮你买酒喝。对了，得去问问他蜀山为什么突然变那么热。早晨我下山死命还很正常的，奇怪。山上出了什么事？为什么乌云密布？你不觉得有些燥热吗？好像着了火一样哎！鬼知道出了什么事啊！今朝有酒今朝醉，天塌下来了，还有掌门和长老顶着，你管这么多做什么？师弟，你又在酗酒，为什么总改不了这毛病？饮酒乃人生之乐，这哪里是什么毛病？师兄，你才是怪人。南宫皇，每日无所事事，
老他清秀，自己不求上进。我又不是蜀山弟子，我倒想有所事来的，也没人给我事做啊。亏你还是蜀山之人，蜀山地脉一变，地脉门户大开，蜀山上下严阵以待，你们却在这里饮酒聊天。地脉门户，就是师父说过通向蜀山内部的门户吗？不错，这次危机不同以往，蜀山根基动摇，若处理的不好，会有灭顶之灾。难怪，我还以为我喝多了才觉得特别燥热。那咱们有何应对之策？我们该做些什么？掌门定然有所安排，我们等候差遣便是。独孤与云就是剑圣啊。召集弟子去后山的钟声。司令，我们快去。是是是。哎，坏我酒性。这当口的你还在废话。也不知道出了什么事，我跟过去看看。好，回到蜀山前山吧。禅所长老负责探查地脉，其他人暂时听我调派，负责警戒。林远、林清、林子，你们三人带同本支弟子看守镇所，看守锁妖塔，日夜三班轮守，确保万无一失。是，是，是。孤独，你带属下弟子反守前山和西侧。另外，蜀山古道也要加派人手。遵命。太师说，这地脉一到蜀山地带未有记载，到底是天灾还是人祸？蜀山悬于天地之间，乃人兽人间，神兽人间，是否有受限？是否受限已尽？林清，你经书读得太多，你陷入文字障，此乃蜀山一劫不假，天道有常也不假，但人事要尽，不可小觑人力啊！历代蜀山诸国为恶，哪一次不是上下一心度过的？尽自己的本分，抚养无愧便是。是，弟子惭愧，弟子明白。明白就好。事态紧急，速速去办，我要回无极阁坐镇戒备了。无聊，来晚了，大会已经散了。哎，那是桃子妖怪，这笨蛋，叫他不要上蜀山，他还是来的。真让我不放心，过去看看好了。小乖乖，看你还往哪跑，乖乖束手就擒吧。不要怕，姐姐会好好疼你的。我们这边选二。好了，先选一了。住手！干嘛？干嘛？哎，他跑了！都是你，乱嚷什么？都把他吓跑了，我追了很久呢，马上就要捉到他了。你捉他做什么？要你管，又不是你养的。谁说不是我养的？少骗我！那你说，他是什么东西？是什么？可不能告诉你。哼，我看你也不知道，下次再让我遇到他，我一定把他捉来。你捉到他又怎么样？有什么用吗？好玩呢、啊。我就喜欢小动物，一直很想养一只小狗，可惜娘不让。不让你乱跑就是不听，这也是禁地，一般弟子都不能随便进出，更何况你这外人。快走吧，快走吧。嘘，听，里面有人。
快走吧，被你看见可不得了。我偏要听，我不管你啊，被人捉到说不要认识我。走吧。李蜀山，李蜀山妖界，我怎从没听师父谈起过？我也是听亲人仙人谈过一次，据说那是妖气聚集之所，那一让你的阴平衡魔外蜀山的阳，蜀山方能悬于天地间而不坠。所谓地脉，便是连接里外蜀山的枢纽。事实似乎是如此。听亲人仙人说过，地脉严禁蜀山弟子进入，长寿师弟会不会有危险？长寿师兄功力精深，剑术是本派第一，又带了十几个金刚弟子，应该不会有问题。何况我嘱咐过，只是探查，一有危险立即退出，应无大碍。我所知只有这些，亲人仙人应该知晓更多。可亲人仙人称仙之后，便与蜀山断绝往来，蜀山弟子即使到了绿罗山，亲人仙人也不会见他的。需找个恰当的人选。此人不能是蜀山弟子，但要性格多难呐、啊。那个年轻的是谁啊？是掌门。他可真英俊，你脸皮真厚，是不是女孩啊？这样的话也说得出来。那又怎么了？英俊就是英俊，这是事实啊，怎么不能说？老的呢？让我看看。哎呀，闯祸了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按个江湖规矩，他是蜀山弟子，不会有事的。我都听人家密谈，今晚有可能有点不便，还是走回上车吧。逃！臭丫头，害我！看我怎么收拾他！谁？掌门，我不是故意偷听的，我被人家推进来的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你是？掌门，我没什么事，再见。回来。是，掌门有何吩咐？你不是蜀山弟子吧？我不是，但家父长记是蜀山门下。原来是长记师弟的养子。真是得来全不费功夫、啊、你掌门此事最好从长计议。怎么有所不知，这孩子是你不在蜀山的时候被收养的，请容我私下禀告。哦，好，此事容我再议，你先出去吧。是。好险，吓死我了！我还以为这是错误传达，结果没事，真是好运气。那丫头不知跑到哪里去，没义气。南光皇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不知道这里是禁地吗？长浩长老啊，你回答我的话，是怎么让我在这里的？外面何时喧哗？禀告掌门，找到一个在禁地窥探的小贼，不知和地脉逆动有无关联？放开我！什么小贼？
这么多大男人欺负女孩子，真不要脸！你们还是小贼呢。此女地大过人，恐非常人，还请掌门发落。请问姑娘姓陈名，名谁？家住何处？还祖上有何贵干？我叫温慧，京城人士，来蜀上找一位净明长老。净明师叔？是啊，他认识我娘，我想问他一些事。你说认识净明师叔，有何证据？这是净明长老给我娘的信物，说日后有难可上蜀上找他，请掌门过目。哼，老实点。果然是金明师叔的笔迹，姑娘，金明师叔已经身故多年，姑娘想要知道的事情，恐怕没人能告知的。蜀山即将有大事发生，姑娘牵涉在内，恐有危险，不如速速离开吧。金明长老不是仙人吗？仙人也会过世。仙人寿命虽说长与凡人，但在长与终有尽头。生老病死乃天道循环，姑娘不必太过介怀。禀告掌门，各处巡视弟子已安排完毕。好，依我同学无极阁商议对策。是。净明长老死了。喂，你不走啊？你不走，我可走了。你走开，别管我。奇怪，女人就这么奇怪，不知道为什么就发脾气。难道净明长老跟他妈关系不寻常？哎，算了，别多想，现在还是先去浅山回家看看先。又这么晚回来，快点进来，饭菜都凉了。爹，你听我说，掌门和常德长老说有件事必须找辛苦过的人办，而且不能是蜀山弟子。而且掌门对我说，得来全不费功夫，那意思不就是让我办事吗？我说，如果这件事办得好，没准掌门还能收我为徒呢。哎，爹，你倒是听着啊。听着呢，你唠叨一个晚上，跟女人似的，我听都烦了。哼，不跟你说，我倒是愿意听听那温姑娘的事情。啊，多大了？家里做什么的？有没有兄姐妹兄弟？娶了人家没？我都说了100遍了，不知道。爹，你才像个老太婆呢，唠唠叨叨的没完没了。你年纪也不小，总该做个正经生意，不能每天游手好闲的。等过2天，掌门就该找我做事了，而且关系蜀山安危的大事哦。那个什么亲人仙人是蜀山地脉的关键，而全蜀山只有我能去见他哦。掌门才不放心那里办事呢，就算他放心，我也不放心。我看你啊，还老老实实学一门手艺比较好。我才不要呢。天已经黑了，你去哪里？出去透透气，闷死。早点回来啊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真啰嗦。对了，既然大家都提到地脉，我不如前去地脉那边逛逛。哎呀呀，这里是地脉门户了，看一眼先。先找人等，禁止出入。两位大哥，传说长老出来了没？还没有。哎呀，等你两个时辰会不会出事？你们要不要跟掌门报告一下？这里交给我看守，你们大哥就放心吧。说的也是啊。哼，不必，传说长老剑术精神不会有事的，这时候还没出来。说明他们在深入探查，长老长老在我们这边把守，寸步不离。活该！谁叫你们刚刚欺负我？我打不过那老道，难道还收拾不了你们？是你？你把他们怎么了？放心，只在后颈轻轻一敲，不会弄死他们的。
明天早上就行了。这暴力女什么事都干得出来，好汉不吃眼前亏，我还是不要惹她为妙。再说我现在也不是蜀山弟子，不如利用她一下。你干嘛打什么坏主意？不服气吗？不服气就上来替他们报仇。怎么会呢？我本来想对付他们的，碰巧你帮我把事情给办了。走，一起进去看看。这样好吗？不会触犯蜀山门规。哼，你人多伤的，还管我会不会触犯门规？走吧，不会有事的，有我在，怕什么？好啊，我也正想见识见识。走吧。是要见识什么？